好，打扰一下。听一下歌，你好。请问这边点一首歌听吗？点歌怎么点啊？十元一首。十块钱一首？哎，对，是的。十块钱你能赚什么钱啊？没办法，这么晚了，死姑娘。那你给我唱一首歌吧。要听什么样歌曲呢？我感觉做女人挺难的，能不能给我唱一首女人的歌？下辈子不做女人可以吗？可以可以可以。啊，行，那点一首。十块钱一首。哎，对对。你确定？啊，是的，是的。看我有没有零钱啊？啊，先唱吧，要不先听吧。啊？先听吧，好吧。你给我唱吧，我要唱到好多，唱的我开心的话，我多点两首好不好？哎，行行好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夜深深却不能再体会你的温存，风阵阵我关上了那扇爱的心门，曾以为我们爱能够永恒，却原来你的谎言欺骗了我的心。情真真，我曾经为你喝乱了分寸，泪纷纷，为什么受伤的总是你？爱上你是我天上的愚蠢，你的爱给我留下深深的伤痕。是不是男人都有一颗善变的心？是不是男人的心很残忍？你的吻还残留在我的唇，我却不是你最爱的人。是不是女人对爱总是一往情深？是不是女人都太过天真？也许我们真的没有缘分，我祈求下辈子不做女人。谢谢美女，谢谢谢谢。唱的真的很好，把我给感动了，感动了。十元就好，十元就好，不用这么多，真不，不，你也不容易，就十元一首，谢谢。拿着吧，真不用，真，要不送你一首，送你一首，真不用。